好了，我已经把第一只鸭子变成蝙蝠了。可是如果碰到鸭子、碰到蝙蝠以后，声音还是鸭子，不是怪怪的吗？这时候我应该怎么办呢？我到音效去，这时候它这个音效是有名字的啊，它这个是鸭子的叫声。好，蝙蝠总不能叫鸭子吧？于是呢，我在音效里面我要搜寻一个音效，比如说一个效果，那你移到三角形，哦，好，它都会有一些马上出音效给你听，那你就选一个，假定这个选出来以后，同样的第一个音效就把它删除掉了。但是因为它们是有名字的，所以呢，你必须再到程式去，程式，然后这边找到原来是 Catchy Chuck， 现在我的音效已经叫做 Bonk， 所以呢，我得下拉选单把音效的名称改成 Bonk 哦。所以改音效改完之后，还得到程式里面把音效的名字给改变，这样碰到新的造型蝙蝠的时候，它的声音才会不一样哦。你会了吗？